灯管检测损坏情况是根据当前电流上下限加减0.6，根据这个8.7加减0.6，首先按 Set， 然后输入密码3，确认 DF 设定为 AH 代表上限，确认，然后选择 DED 是设定上限的值，8.7加0.6 9.3，确定，然后 D2F 设定为 AL， 可以通过上下翻 AL 设定好，然后设定 D2D 下限减0.6，就是 8.1， 确定好之后返回，然后就设定好了，每一个单独设定。